我们上一集呢讲到保罗进入耶路撒冷，我们今天紧接着上一集来看一下保罗面对犹太圣殿里面正在朝圣的犹太人是如何通过辩护向他们传讲福音信息的。保罗当时面对的是一群暴民，虽然有很敬虔的心，他们来到圣殿。但是他们的行为反而因为宗教变得更加的暴力和狂热。当罗马的千夫长允许保罗辩论的时候呢，群众这个时候居然安静下来了。这个场景呢，就和以弗所的暴动有一些区别。以弗所是沸沸扬扬闹了几个小时啊，啥进展都没有。群众运动那一旦起来了，根本就压不住啊。但是在圣殿里面，我们看到，虽然场面曾经差点失控，但是只要圣灵愿意来控场，人的失控就会被禁止啊。毕竟是在圣殿，对吧？保罗呢，他是用希伯来语向犹太人说话的。他说：“诸位父兄，请听，我现在对你们分诉。”这个话听起来是不是很熟悉啊？啊，对啊，就是当年斯提凡为自己分诉的时候，同样的开场白。保罗说：“我原是犹太人，生在基利家的大树，长在这城里，在加玛列门下，按着我们祖宗严谨的律法受教，热心侍奉神，像你们众人今日一样。”在古代的犹太世界，最有名的三个拉比啊，一个是希列，还有一个是阿基巴古，还有最后一个就是加玛列。加玛列这个人呢，他不仅很博学，而且还很智慧。据犹太传统记载呢，他还性情仁爱，比较宽容。他曾经在《使徒行传》里面出现过，就是给彼得他们解过围啊。他当时采用的说法，那个原则呢叫“人亡政息”啊，就是说他劝犹太公会不要对彼得这帮使徒们太过苛严啊。如果出于神，你们也消灭不了他们；如果不是出于神，那不用你们消灭，他们自己就消停了。他是用这个“人亡政息”的原则，不过这个时候呢，加玛列已经去世了啊，他在5年前就应该去世了。保罗就是他的学生，而且呢，在跟随加玛列之前，保罗还是大树人。我们知道，大树是斯多亚学派的哲学思想的重镇，凯撒奥古斯都的老师就是在大树的学院毕业的。马克·安东尼和埃及艳后就是在大树第一次相遇的，所以这个城市是很有名的，社会名流出了不少。最有名的呢，就是保罗。保罗这么说是为了证明，无论是在学术上，还是在信仰上，在当时的社会里，他都是有非常正统的这种传统。言下之意就是哥不是无名小辈。保罗这第一句话就非常的抓住实质啊，就是首先我和你们一样有正统的犹太血统，其次呢，我受教于名师啊，所以神学上应该是很正统的，而且律法知识也很渊博。言下之意呢，就是我不是会犯很低级的法律错误的那种人，而且呢，他说我也热心侍奉神，像你们一样。保罗当时面对的犹太人都是对律法很热心的，因为只有遵守律法的人，他才会在节期上耶路撒冷来敬拜。对律法不热心的人，哪里会来圣殿呢？对吧？保罗这一番话呢，就试图消除这些犹太人对他的敌意啊。他非常体谅这些殴打他的同胞，所以他的语气当中没有丝毫责备的意思。接下去，保罗就解释了自己的立场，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转变，完全是因为神亲自的作为。他说：“我也曾逼迫奉这道的人，直到死地，无论男女都所拿下监。这是大祭司和众长老都可以给我做见证的。那个时候的大祭司是该亚法，
但是这个时候不是了，这个时候的大祭司已经换人了，已经是亚拿尼亚了。保罗说自己不仅在耶路撒冷热心逼迫基督徒，他还不辞劳苦跑到大马士革去，把这些带回耶路撒冷受审。由此可见，他确实是比犹太人对律法更热心啊。所以保罗接下去呢，就再次讲了耶稣呼召他的经过。使徒行传的篇幅不算长，但是耶稣基督如何呼召保罗这件事情，圣灵重复记载了三次。第一次是路加用第三人称记录扫罗被呼召的时候，第二次呢是在这里啊，就是向犹太人保罗为自己辩护的时候，在耶路撒冷。还有第三次啊，第三次是在西律亚基帕王的面前，是在凯撒利亚。可见啊，这个事件非常重要了，它其实就是在强调保罗使徒身份的正统性。虽然保罗并没有被列在十二使徒之间啊，但是他是不折不扣的使徒，他的身份非常重要，而且他的身份也是非常容易受到魔鬼的攻击。我们在教会历史中看到很多打着保罗的旗号反保罗的神学啊，这种招数很多的，而且在新约书卷当中至少有13卷是出自保罗。所以如果保罗的身份一旦被质疑，那么圣经就有一大部分要被推翻。所以可以说圣灵大大的使用神学家保罗，那肯定是魔鬼要大大攻击的对象。于是呢，圣灵特地三次记载保罗蒙召的过程，他不断地强调这一点，他的目的就是要我们不要忽视圣灵通过保罗书信记录下来的神学。我就曾经听到有一个传道人啊，他这么说，他说圣经呢其实也不全是神的话，比如说新约圣经啊，有些书卷就是保罗写的，那就是保罗的话，不是神的话。我当时听了挺震惊的啊，我不知道他的神学是不是体育老师教的。保罗的门招有神迹，而且还有保罗同行的那些人的人证，还有圣徒亚拿尼亚的神迹来进行印证，说明这是耶稣基督亲自的呼召。保罗特地的提醒犹太人，为他做见证的是亚拿尼亚，他可不是一个普通的外邦人，他也不是一个不守律法的税律或者罪人，而是一个什么？是按着律法，是虔诚人，为一切住在那里的犹太人所称赞，是这么敬虔的一个人，成为保罗的人证。所以就再一次说明，这不是关于律法，而是关于神如何通过神迹而来的呼召。保罗门招的故事我们都耳熟能详，当时亚拿尼亚找到保罗的时候告诉他，我们祖宗的神拣选了你，这一句话说明了保罗所传讲的神和犹太人所信的神是同一位。而且犹太人的旧约传统都知道神的拣选是不可抗拒的，所以他们应该能够理解保罗传福音呢是不得已的。他说叫你明白他的旨意，又得见那义者，听他口中所出的声音，因为你要将所看见的所听见的对着万人做他的见证。这里的信息重点就是拣选了你啊，就是神的拣选和你愿意不愿意没有关系啊，你愿意只是神拣选的一个结果，不是原因，这个顺序不要搞反了。其次呢，被神拣选的人，神一定会让你明白他的旨意。神拣选你绝对不是看着你好玩啊，想和你玩捉迷藏，当然神可以这么做，对吧？但是我相信神没那么闲了。你要是相信你的门招是有目的的，那你就绝对不可能躺平。被神拣选的人，他就能得见那义者，就是说能看到耶稣基督。没有被神拣选的人是不可能看清耶稣的身份，在他们的眼里，耶稣可能就是一个木匠，
或者单纯就是一个道德老师，或者是一个犹太拉比，还是混得比较差的那种犹太拉比，他们都不可能看到耶稣基督就是那义者。世界上没有一个义人啊，只有一个耶稣基督是义人。我们如果对照彼得在《使徒行传》第三章的讲道，还有斯提凡临死前的论文答辩，再加上旧约的那些先知书啊，比如以西结书、以赛亚书，我们就很容易发现，弥赛亚还有一些称呼就是什么，就是以色列的圣者、以色列的义者。所以亚纳尼亚在这里告诉他的话，就是指着弥赛亚说的。保罗是这么熟读熟读旧约的人，对吧？他不可能不知道的。所以保罗在这里向犹太人讲，犹太人也不可能不知道，都是敬虔的、尊重律法的犹太人嘛，对吧？而且呢，光看到耶稣是弥赛亚还不够啊，你还要听他口中所出的声音。耶稣口中所出的声音就是福音啊，就是拯救啊。而且在末后，他口中的话还要审判世界，所以只有被神拣选的人才能够听出耶稣口中的声音，就是福音和审判。所以保罗的使命呢，就是将所看见的、所听见的，对着万人为他做见证。看到没有？什么叫做见证？就是把所看见的基督、所听见的福音和审判的信息传讲给万人听。这个就是做见证。说实话，我最怕的就是叫我做见证啊。叫我讲圣经还行，你要我讲个人见证啊，哎，那简直尴尬症都要犯了。为主做见证，不是传讲个人的成功福音和恩典福音，而是传讲神的审判和神的救赎，是讲完整的十字架的信息。在约翰福音里面，耶稣自己说得很清楚啊，你们应当查考圣经。因你们以为内中有永生，然后他后面的重点是给我做见证的，就是这经啊。所以，我们为主做见证，就是非常忠心的把圣经里面教导的、指着耶稣基督的信息告诉这个世界，这就是做见证啊。不是讲哎呀自己为主做了什么什么好人好事啊，或者怎么样啊，那个不叫为主做见证啊。保罗这一番话可以说是情真意切啊，他又有真实的经历，又有人证，还有和他同去大马士革的人作证，还有基督徒人证啊，是为他施洗的亚拿尼亚，还有耶稣基督的呼召，还有他在外邦人中间的使命。那按理说应该很有说服力了，对吧？但是我们知道，人是不看证据的。我们以前讲过了啊，这个和他主观偏好不一样的证据，人家是不看的，也不听的。犹太人听了保罗的见证，得出的结论居然是什么？是除掉他，他是不当活着的。他们肯定不是在为斯提凡平反，而说保罗不配活着。他们的结论是从自己的主观意愿出发的，并且得出结论之前呢，他们已经自我否定了好几回。首先，他们要否定使徒保罗和那几个人证的见证。旧约犹太律法说，有两三个人做见证的，见证就为真。他们这一点已经违反了。其次呢，斯提凡被杀事件，犹太人是知道的，大祭司是知道的，犹太公会也是知道的。但是你要想，一个当年的执行者，突然发生了这么大的信仰改变。他们居然不相信保罗的见证，非常盲目的选择要除掉他，这只能证明一点，他们内心的恐惧。如果保罗的见证是真的，那么他们杀斯提凡就是有罪的，那杀耶稣更加罪不可赦啊！除非他们悔改归向耶稣，但是耶稣又是他们亲手杀掉的，那自打耳光的事情怎么可以干呢？这个逻辑他们转不过来的啊，所以他们就很崩溃了。他们有什么方法能够除掉自己故意杀人的罪呢？旧约的逃城只是为过失杀人的罪预留的，
故意杀人的罪在旧约的律法系统中是无法被赦免的。这就是恐惧啊，就是这样的恐惧使他们能够坚持到底，要除掉保罗。不管保罗是不是师出名门，也不管他是不是学高五斗啊，不管是不是耶稣基督亲自向他说话，反正吧，反正你得死啊。因为在他们的观念系统中，耶稣不是上帝，就算他能够展现超自然的神迹，他依然不是上帝，他有可能是被鬼附啊，或者他有可能他就是像法利赛人在那个福音书里面控告耶稣一样的，是靠着鬼王赶鬼啊，对不对？所以他们认为保罗说的这一番话，那简直就是乱七八糟，就是来扰乱人心的。所以他们听完保罗的话呢，没有变得平静，反而更加的喧嚣。千夫长呢，就把保罗带进营楼，准备先鞭他一顿啊，问问他到底说了什么，把群众的情绪搞得这么的不稳定啊。因为保罗是说希伯来语的，千夫长和罗马官兵未必能听懂，就算能够听懂一些些啊，他也搞不清楚里面那些宗教的一些内容啊，所以他就一定要搞清楚这场骚乱到底是怎么回事。毕竟维稳是罗马官兵的首要任务啊，这是他的责任啊。结果刚刚用皮条捆上，保罗就对百夫长说，人是罗马人，又没有定罪，你们就鞭打他，有这个力吗？我们现在生在哪个国家，就是说出生在哪个国家，你就默认是哪里的公民。在罗马时代不是这样的，罗马公民是有特殊待遇的，这个和殖民地不一样。如果是被征服的地方的人民，你如果想要成为罗马公民，你就必须通过一定的渠道，要么就是对罗马有过突出贡献啊，皇帝会亲自赐予罗马公民的身份，要不就简单粗暴花钱买。千夫长就是花钱买的公民身份啊，但是保罗呢不一样，保罗生来就是。那说明什么？说明他们祖上曾经花钱买啊，所以保罗的父亲是罗马公民，就从侧面印证了保罗出身良好，至少祖上曾经阔过。要不然他也不可能把他送到耶路撒冷去学习，对吧？在名师加玛列门下受教，这个跟上哈佛似的啊，这学费也不会便宜。罗马帝国的公民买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这个我们不好说啊。但是在格老丢皇帝的时候，他需要充盈国库，他按照尤里乌斯葬礼上的演讲，向有钱人兜售罗马的公民权，这个是有记载的。如果没有经过合法程序审判罗马公民就动私刑，这个是要被判死刑的。这样就能理解为什么千夫长会这么的害怕啊，因为他犯的也是死罪。但是如果你声称是罗马公民，如果像保罗那样他声称是罗马公民，但是呢事后查了他不是，那么这个人才要被判死刑。所以千夫长是知道保罗不敢开这个玩笑的。耶稣选择保罗，那就注定保罗一定会使用他的上诉权去罗马面对凯撒，所以这个一切都是上帝的设计。我们在传福音的过程中啊，经常会听到一个问题，就是既然基督教是从旧约启示出来的，那为什么保管和传讲旧约4000年的犹太人他们不信基督？这个问题呢，足够使很多人对基督教产生疑问。不要说他们有疑问，我们自己也有疑问。我们作为基督徒翻开旧约看看，从亚当在伊甸园里的那一件皮衣，从女人的后裔啊，一直到圣殿祭坛上的羔羊，再到新约的十字架，这么一脉相承、一气呵成的启示，简直不能说得更清楚了。你如果看圣经不是每天读一章，而是一口气读下来的话，那这跨越1600年的书卷合集，简直就是一气呵成的。旧约这么多预言是指向基督所的，十字架上的复活也是真实的，而且还有这么多的见证人。
后来还有人类公元后的历史来证明基督教是有从神而来的力量，不断地按照基督的大使命在向地极扩张，这是肉眼可见的历史。那么，犹太人为什么就不信呢？不要说外邦人很奇怪，我们也很奇怪啊，所以我们今天就来探讨一下这个问题。如果从属世的角度来考虑啊，如果你是一个犹太人，你会不会信耶稣？这个问题大家先存在心里呀。我们先来看一个概念，叫邪合谬误。邪合谬误是什么呢？哎，这就涉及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了。20世纪60年代啊，英法两国政府联合投资开发大型的超音速客机。就是协和飞机啊，这种飞机嘛，我们知道的，机身大，对吧？装饰豪华，而且速度很快，什么都好啊。它只有一个缺点，就是贵。这个计划简直可以和赌博相比啊，因为实在是太贵了。光是设计一个新的引擎，它的成本就可能高达数亿元，难怪需要政府资金的介入和支持。我们知道，英法两国的政府正常情况下，它是不会介入企业的行为啊，因为它不应该用纳税人的钱，不应该用联邦资金的钱去支持企业行为，这个不符合资本主义的定义呀。但是在这个项目上，这两国的政府都被牵扯进去了，因为实在超过了一个单一企业能够承受的范围。结果项目开展不久，英国两国政府就发现不对劲了啊。完蛋了，入坑了啊！你继续投资开发这样的机型，那么花费后面就会不可控制，就会急剧增加。但是这样的设计定位开发出来是否能够适应市场，这个还真的不知道。所以英法两国政府呢，哎，就有点焦虑了。但是停止研发呢，后果更加可怕。这就意味着什么？这就意味着以前的投资全部打了水漂。你越往下耗，你就越发现不能停，因为什么？因为回头的代价更大，所以他只能硬着头皮上。协和飞机最终是研制成功了啊，但是因为飞机还是有一些超音速无法避免的缺陷，所以获得了很多人的批评，比如说耗油大啊，噪音响，最关键的还是运营成本太高啊，它根本就不适合市场竞争。换言之就是根本不可能赚钱。后来呢，就因为一场空难，协和飞机就退出了运营。那英法政府呢，就蒙受了很大的损失。从此就有一个专有名词产生了，就叫做"协和谬误"。这个词呢，就成为博弈论上的一个专用名词。它就是指那些明明知道情况不对劲，但是因为投入成本太高，不能停下来。这个成本呢，可以是我们的时间、我们的金钱、我们的精力，甚至是我们的情感，也就是我们平时说的沉没成本，就是在正式完成交易之前投入的成本啊。一旦交易不成，你就会白白的损失掉。但是如果对沉没成本过分的眷恋，你就会继续原来的错误。这个真的就是类似于赌徒心理。我们会看到很多女的在谈恋爱的时候啊，她认清了一个渣男，但是就是因为沉没成本太高啊，她不得不把这一段感情继续下去。所以说，邪和谬误或者说沉没成本的顾虑，其实是在我们生活的各个方面都有的现象。属世的人啊，他只能从沉没成本上去考虑他的决定。犹太人不认识耶稣，这就注定他们看待世界的眼光也是属世的。作为一个犹太人，他如果要归信基督，他的沉没成本实在是太高了。他如果认为耶稣不是神，那信耶稣就在一神论上犯了死罪。以色列作为一个民族，他们有上千年被神管教的历史。如果说他一旦在一神论上信了耶稣犯了死罪，
那么，他们上千年被神管教的历史就变成荒谬的，就变成没有用的，就变成一个笑话。那怎么可能呢？对吧？上帝怎么会干这样的事情呢？上帝怎么会自我否定呢？所以他们是一定要坚持，耶稣基督不是上帝。特别是以色列人，他特别会这样想：上帝自己辛辛苦苦在以色列中建立起来的圣殿和敬拜系统，比如说祭司，比如说赎罪祭这些，难道都没有用了吗？这是一个属世的眼光，永远无法找到答案的问题。所以，他如果作为一个犹太人啊，他正常的思维方式应该是这样的啊，就是我们吧是上帝的选民啊，这是毫无疑问的，这是记载在圣经里的。所以我只要坚持我的信仰，那我就是安全的。我如果还想得救，那么犹太教那就是最好的、最便捷的道路。我不需要去绕远路嘛，对吧？信基督对他来说是绕远路，而且呢有很大的未知在那里。有不确定性啊，万一耶稣不是神呢，对吧？万一我信错了呢，这个代价就比较大了。所以在他的角度看啊，信耶稣不仅沉没成本很高，而且未来更加不确定。这就是为什么如果没有神亲自的拣选，犹太人是不可能信基督的。初代基督徒为什么会信基督？还不是基督亲自来挑选的吗？对吧？亲自复活给他们看呢。来坚定他们的信心，否则谁敢信啊？没有人敢信。如果没有复活，基督教就没有开始。但是我们如果仔细看看旧约呀，我们就知道犹太人的宗教历史，它一直就是个笑话。从人的层面去审视他们，你就能够看出其中的荒诞呢。他们是上帝的选民，没错啊！上帝拣选了他们，让他们承载圣言，将上帝的话托付给他们。他们生活的唯一使命就是什么？就是遵守上帝的命令，按照上帝的要求去生活。但是我们看到他们中间的每一代人都没有办法遵守上帝的命令，就连领受应许的亚伯拉罕，他相信神的应许。但是他依然在生以实玛利的事情上，他打了擦边球。就连他们最伟大的先知摩西都杀了人，而且他也没有给儿子行割礼啊，差点还被上帝杀，最后都没有让他进入应许地。严格意义上来说，从启示的第一天开始，以色列这个民族就是失败的，从他们的列祖开始，那更加不要提后面那些伟大的君王，都是各有各的不堪，他们的历史就是无法遵守神话语的历史。被神修理之后，重新回到神的面前，重新来建立信仰的历史。但是回到神的面前，从来就没有在全族范围内完成过。回到神的面前这件事情。也从来没有在一个人的心里面全身心的完成过。以色列的历史就是证明人类全然失败的历史，但是犹太人看不到这一点的，他们是把亚伯拉罕和摩西的行为和弱点当成是上帝会原谅人的证据，并且还自我满足于上帝的这种宽容。他们觉得，哎，这就是信仰了。看，我们的祖宗也是这样啊，所以我们只要尽心尽力就好了啊。但是他们的逻辑里面呢，没有解决一个最重要的问题，也是他们最忽略的问题，就是神的公义。在他们的系统中，亚当的罪其实并没有被解决，圣殿的献祭所代表的赎罪没有被解决。而且犹太人对弥赛亚的盼望当中，他也不是关于罪的问题，他们盼望的弥赛亚是会来带领他们脱离世上的政权的压迫，带领他们建立一个上帝的王国。他们最终会以上帝之名统治全世界，这是他们的盼望。所以他们的宗教系统里面没有原罪的概念啊，也不需要解决原罪的概念。但是什么？但是上帝让他们承载的圣言，恰恰是关于原罪的。
所以我们看到他们真的很盲目啊。他们对于原罪的理解其实和伊斯兰是很像的，他们不承认有原罪啊，他们也不需要解决原罪的问题。他们为什么会有这么强烈的属世的统治概念呢？这个和他们理解旧约有关，因为他们对永生的概念和我们是不一样的。我们可以回到语言学上寻找一些资料。Zoe 这个字是生命的意思啊。那么，永生这个词在旧约圣经当中几乎全部用来修饰神的形容词，比如说什么"我指着永生的神起誓"等等等等的啊，永生的生命，永生和人类的生命连在一起，这个词只在74译本里面出现过一次，就是在但以理书的12章的第二节，它的希伯来文的原文的意思就是"这世代的生命"。就是指死人复活之后将来的那个时代，在那个时代当中呢，我们就有超越死亡的生命，所以这就形成了犹太人的生命的概念，就是永生的概念啊。他们就觉得，哎，永生那是死后的事情，是上帝的事情。当我们死后，上帝自然就为我们达成那样的生命。但是我们要获得永生呢，我们就必须在活着的时候遵守律法。换言之啊，就是永生是神赐给我们的所有的福气当中的一部分，不是终极目的，它只是一系列的福气当中最晚实现的一个祝福。除了永生，我们还有很多神给我们的现世的福音嘛，对吧？比如说，他要靠守律法获得的那一系列祝福啊。在旧约圣经中看到很多类似的教导的，就是神给的祝福是什么？就是后裔繁多，比如说君王从你而出，国度从你而立啊，这是世上的政权。所以犹太教喜欢到哪里都进入政府控制政策，对吧？神的祝福还包括主享长寿。神对所罗门说："你如果遵守我的律法，我就使你长寿啊。"比如说国家的安全和稳固，就像神祝福大卫那样。周围的国家都不敢打他们啊，国力强盛。当然还有很多祝福记载在利未记里啊，甚至包括风调雨顺、五谷丰收，这都是他们现世的祝福。而且不仅仅是物质的，还有精神上的，比如说还包括什么在日光之下的种种美事啊，你要和你的妻快活度日，而这一切呢，都是神赐的，是需要人用自己遵守律法的行为去获得的，这就是犹太人从旧约里面读出来的信息，所以他们对弥赛亚的盼望不是来帮助他们获得永生，而是帮助他们来完成这一切神在今生就应许他们的事情，所以他们盼望的是战斗的弥赛亚，在这样的神学指导下，一个木匠。那当然就不可能是什么弥赛亚。但是永生真的像犹太人理解的这么简单吗？就是你死了以后，你自动就会进入永生吗？哎，那我们就拿他们今生的福气来对应参照一下，就知道答案了。他们今生的福气有没有得到？其实很好找答案啊，这世界上就没有哪一个民族混得比他们更惨了，好不好？说明他们对神的祝福的整体理解就是错误的。我们前面讲过的他们的那个信仰闭合的怪圈，他们信神，结果信错了，被神修理之后呢，重新回到神的面前，再信神，再信错了，再重复前面的过程。他们的历史就是一个轮回的历史，问题就出在一个症结上，这个症结就是认识神，也就是说，他们认识神的角度是错的，这就说明人认识神的一个基本事实，就是人不可能真正的认识神，不可能靠自己去认识神，这是以色列历史告诉我们的真相。不认识神，你就不可能在世。
得到神的赏赐，也不可能得到神应许的永生，所以他们的永生观和今生的世界观都是错误的。这就引出了我们对永生这个概念的全新的认识。永生的性质就是认识神，认识神是人类展开信仰的基本出发点。如果你对你的神都不认识，那你信的到底是啥？现在就是有一股风气是非常邪恶的啊，就是说什么我们不需要天天查圣经啊，我们重要的是要活出来。哎呀，真是拜托，这个逻辑啊真的是没谁了啊。你连神是怎么样一位神你都不竭尽全力的去了解，你活成什么样子你自己有把握吗？你活着活着你活成啥你知道吗？你别到时候活成白左了。圣经很明确地教导我们，认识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怎么认识啊？圣经的认识不是概念上的认识，不是说哎呀我知道有一个神叫耶和华，这个叫认识，不是的。认识这个词是用在亚当和夏娃的夫妻关系上的，是这种级别的认识啊，是24小时的相处，是灵肉交织的认识，是全位格的全身心的认识。这种认识你不天天查考圣经，你不昼夜思想他的话，你靠自己的想象能明白吗？既然永生的性质就是认识神，那么这就引出了一个新的问题，就是知识的本质。我们理解的知识不是百科全书的知识，而是认识神的知识。认识神的知识，你只能从圣经里面获得，并且要在圣灵的指导下，通过神创造的世界去印证。我们的万有引力不是牛顿发明的，而是牛顿印证的。他印证的内容是什么？他印证的内容就是他的神学思想，就是万有是由一个神创造的，所以万有要遵循同一个规律去运行。所以是他的神学思想带领他的科学印证。如果离开我们对神的知识，我们对这个世界的知识就是错误的。知识的本质是由你的信仰的对象去决定的，所以应该是信仰决定科学，然后科学决定应用。从这个角度，我们就能够理解法国的启蒙主义时代那些拼命编百科全书的人，他们的问题出在哪里。他们就是拼命的给民众去灌输善恶树的果子，以为他们如神知道善恶，这个世界就文明了啊，人就可以向神独立了。这是罪人的普遍认知。人活得不自由，是因为宗教对人有枷锁。那是法国人对宗教仇恨的根源，他们想要人的自由，人的自由最终给他们带来了什么呢？哎，那就是人和人之间自由的杀戮，切脑袋比切西瓜还随意啊！这就是法国大革命。所以知识最基本的内容是什么？是知识所要表达的对象，就是你的知识最重要的内容，就是你的知识是用来认识谁的，认识世界。那么这个世界是多样性的，知识就不可能有出发点，它就没有知识原点，那你当然会一步一步走到今天的这种价值相对主义。所以圣经对以色列的知识观是有严格的定义的，在以赛亚书里面他说，牛认识主人，驴认识主人的槽，以色列却不认识，我的民却不留意。在四世纪也记录了以色列后来的那些世代，他们都不认识耶和华，但是虽然以色列不认识神，神依然什么加给他们名号，是因为我仆人雅各，我所拣选以色列的缘故。所以以色列这个上帝的选民的称呼，不是因为他们认识神，而是因为神认识他们。所以知识的层面是从上而下来的，是从上帝那里来的。上帝认识他的选民，将认识神的知识启示给犹太人，他们的圣经中保存着上帝的启示。
你只有认识神，你才认识了永生。旧约的上帝不仅告诉我们需要认识神，也告诉我们如何认识神。在旧约圣经当中，知识是指一种经验，而不是指什么默想或者魂游向外啊。比如说刚才我们说过的那句话，牛认识主人，驴认识主人的槽，以色列却不认识，我的民却不留意呀。聪明的畜类都知道谁是它的主人，并且顺服的去等待主人来喂它饲料，对吧？吃主人的喂养，这一种类比就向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认识神的方法。如果以色列知道谁是它的主人，那么他们就应该照样的去顺服他。这就是为什么圣经这么强调顺服，因为顺服是获得知识的前提条件。这里的知识啊，它就包括关系，包括相交，包括爱。为什么？因为诗篇第一篇就说了，因为耶和华知道义人的道路，只有耶和华才知道正确的道路应该怎么走。以色列想走的正确的唯一方法，就是要回应神的呼召，顺服他的带领，并且要在圣殿里和他相交。所以，先知存在的目的啊，就是叫人去认识神，在人走偏的时候提醒人。旧约的启示是完备的，旧约告诉我们，神拣选人。人无法认识神，就连先知来传讲神的话，人也不愿意听。那看了旧约的，看到以色列被掳之后，就应该对以色列人有一个直觉的认识，就是 "What's wrong with you？" 哎，这批人绝对就已经出问题了，对吧？所以犹太人居然没有从旧约圣经中读出原罪的概念，说明他们的眼睛真的就已经被蒙蔽了。要解决人被原罪捆绑的认识论的问题，神就必须亲自来到人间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人已经不管用了，先知都失败了，以赛亚绝望的呼喊就记录在圣经里啊，说主啊，这要到几时呢？对吧？我们前面也讲过认识论的困境嘛，对吧？死人就是会流血的嘛，对不对？但是答案也在以赛亚书的第53章啊。当先知一喊"这要到几时呢？"啊，神马上就借着先知的绝望，给出了人类盼望。神会差遣他的圣子，道成肉身来到人间，来解决神不可见的问题。在约翰福音里面，耶稣自己把这个关系说得很清楚啊。耶稣认识我们，因为我们是他的羊，而父呢，又认识耶稣。就像耶稣认识父一样，那这样的话，我们看到没有？通过宗保，通过耶稣这个宗保，那么这个认识论就建立起来了。基督认识我们，我们认识基督，上帝通过认识基督来认识在基督里面的我们，我们通过在基督里认识我们的上帝。那为了确保这种关系的实施啊。圣灵才降临，圣灵将我们和基督和父神连接在一起。没有圣灵的工作，没有人能够认识耶稣基督。约翰福音说了，这个世界却不认识他，那当然不认识他，对吧？因为认识神是圣灵的工作，认识神就是永生。那犹太人的永生观和基督教的永生观就应该有交集了，对吧？犹太人的永生观是在末世的时候人才能够获得永生，但是基督教的末世呢，已经来了，就是现在，就是耶稣基督第一次来之后，就开启了人类的末世时代。所以永生就是我们今天可以预尝的恩典。看到没有，犹太人的永生和基督教的永生区别只在你如何定义末世。由此可见，基督教和犹太教对看见神的理解最大的不同就是你如何看见神。
犹太教认为，在今生人没有办法看见神啊，看见神这个事情是你死亡以后才会发生的。约翰福音呢，告诉我们，这个将来的世代的福分其实已经临到人间了，看见神这件事情已经可以实现了。但是呢，不是直接的看见，不是直接的经验，而是透过媒介啊，透过中保。目的呢，是让我们今生就通过传福音的过程当中，你就可以逐渐的去认识神，并且为永生去做预备。传福音的过程，不是神需要我们去帮他跑腿，而是让我们在传福音的过程当中操练我们的属灵生命。这个就像父母让小孩刚刚学会走路的时候就去练习自己扔尿布一样啊，不是父母不能做，而是为了孩子的好处。我自己在侍奉的过程中特别有感触啊，就是很多知识啊，在脑子里其实是一团浆糊啊。以前看的乱七八糟的书啊，我以前看书可杂了，在图书馆逮到什么看什么。但是这些内容在我的脑子里，它根本就没有任何的章程啊，也是很乱的，甚至也不可能形成一定的知识体系。如果我不试图向大家讲述福音啊，那些知识在我脑子里是不系统的，是零碎的，甚至也是没有结论的，有些结论还是互相矛盾的啊。但是当我试图将福音传给大家的时候，那简直了，就是恨不得小学学过的知识都从压箱底的角落里挖出来啊，把这些知识重新串联起来。所以我们就能够从知识，从我自己的那些认知能力上，我就感受到神那种非常神奇的力量来帮助我认识他。那我们把这些知识串联起来，就能够更多的认识神的宏大和伟善。我相信你们每个人都和我一样。我们学语言其实也是一样的，我们看到一个单词啊，你认识它，你能够联系上下文来理解它，或者甚至哪怕你不认识，你也能猜到它的意思。但是这不代表你真正的掌握它。怎么样才代表你真正掌握这个单词呢？就是你在表达的时候，你能够自由的、准确的使用这个单词。你会用这个单词，才真正代表你认识这个单词。所以，神通过将基督赐给我们，让我们在基督里操练认识神，因为认识神就是永生。当基督来到人间的时候，神的可见性就被解决了。旧约圣经里面，以色列对神的认识瓶颈就被突破了。在约翰福音里面，耶稣宣告说：“你们若认识我，也就认识我的父，从今以后你们认识他，并且已经看见他。基督已经来到世间，所有人看见他，就是看见了圣父。人看见耶稣，就是看见差他来的那一位。在旧约的时候，神经常对以色列说：以色列啊，你要听啊。旧约主要是听，为什么？因为神不可见。在新约呢，耶稣对门徒说：“你们来看，神要我们看他。福音书是非常强调要看见，要注视基督。我们的神是能看见的神，能通过他的话语认识的神。这就否认了从波斯影响到希腊的神秘主义，也否定了柏拉图的形而上猜想。”也否定了佛教这种靠人的理性思想猜测臆测出来的神。我们的神希望我们通过耶稣基督和他建立一种位格与位格之间的面对面的认识。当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的时候，他是在说他就是上帝救赎计划的全部启示。它不仅仅是道路，它还是通向永生的道路。它传讲的内容就是真理，福音就是真理。因为它的福音宣告的是它的死而复活，它复活的生命就是我们永生的生命。它为我们的缘故死，
也为我们的缘故复活。所以耶稣对比拉多说，我来是为真理做见证。他的生命就是真理本身，他站在那里就是真理。很可惜啊，比拉多说什么？比拉多说真理是什么？言下之意就是真理值几个钱呢、这个话在中国特别流行的。罪人的默认状态就是轻看真理，拒绝真理，站在真理的面前否认真理。比拉多只关心耶稣，你到底有没有起义啊？所以只问他，你是犹太人的王吗？罗马政府对叛党最紧张了，对吧？因为影响了凯撒的王权。耶稣对比拉多说，我的国不在这个世界上，这就是最重要的宣告。这也是犹太人最终弃绝耶稣的原因，因为他们只要地上的国，只要地上的王权和地上的福分。这样耶稣基督的十字架就解决了旧约以色列人对来世的永生和今生的福分两大错误的理解。永生是可以在今生就拥有的东西，今生的福分呢，也不是风调雨顺、五谷丰登，不是没有战争、没有眼泪，而是在这个斩存界就预尝永生的滋味。神应许以色列的那些福分啊，比如说长寿啊、富足啊、喜乐平安啊，其实都是永生的状况在人间的预表。永生就是绝对的长寿，就是在神里面永远的富足，永远的以神为乐，你就有了属天的平安。所以这些看起来像是今生的祝福，其实就是告诉你永生的模样。当我们再回过头去想想，如果犹太人能够认清来世的永生和今生的福分应该被重新定义的时候，他们这个弯一旦转过来，其实他们是不难信耶稣的。但是因为有沉没成本在那里啊，他们这个弯就转不过来，除非他们看到复活。但是复活他们为什么没有看到？因为耶稣只向他的门徒显现。耶稣说他们的嘛，说不看到神迹你们总是不信，对不对？但是耶稣复活的神迹确实又没有向他们显现，这到底是为什么呢？我们今天这个逻辑推演题推演到现在啊，我们基本上就可以了解约翰福音第八章第32节说的那一句话，说你们必晓得真理，这是指晓得神要借着基督向我们表达神的救赎计划，这就是真理啊。然后真理必让我们得以自由，真正的自由是通过耶稣应许我们的。这个自由呢，是脱离罪的自由，不是放纵的自由啊。这个自由是无法在旧约里面获得的，旧约献祭赎罪1000多年，还是没有解决罪的问题，所以这个罪只能借着儿子的血，借着神的儿子的血才能够达成。所以当那个撒玛利亚妇人问耶稣我们应该在哪里敬拜的时候，耶稣说那真正拜父的必须什么？必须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就是你必须在真理里敬拜神。从那个时候开始，只有在基督里面敬拜才是真正的拜父，否则全部都是拜偶像，就是旧约里面的耶罗波安的方式拜神。虽然他拜的也是耶和华，他把那两个金牛取的名字就是耶和华，但是呢，是用他自己的定义，用他自己的方式，有他自己的目的，他不是为了完成神的旨意。这就是为什么圣殿将会在保罗被抓之后的10多年里面被摧毁，因为神的启示已经完成了。所以我们现在再回过头去考虑刚才那个问题，犹太人为什么不信神？耶稣为什么没有向他们显现？沉没成本是一方面啊，其实是价值取向决定了思维方式。我们睁眼看一看这个世界啊，这个世界最神奇的地方是什么？爱因斯坦说过啊，这个世界最不可思议的就是这个世界居然是可以被思议的。
也就是说，这个世界是可以被认识的。那我们一般用什么方式认识世界？用数学啊，数学用它无与伦比的抽象性和真理性，向我们宣告了上帝最高的权柄。伽利略曾经说过啊，说上帝创造世界用的语言就是数学。数学和其他所有学科都是不一样的，数学是纯抽象的，它探讨的几乎是现实世界根本不可能存在的事情，比如说两条平行线永远不相交，你在地上是画不出这样的平行线的，它都是一个绝对的状态啊，都是一种在地上不可能存在的状态。比如说你对圆的定义嘛，对圆的定义就是圆边上的每一个点到圆心的距离都一样。但是我们在现实中也不可能有这么完美的圆，圆线上也不可能有连续不断的、不间断的点。所以，总之，数学是很抽象的啊。数学的抽象性使数学成为一个非常独立的存在，仿佛好像和我们的生活没有关系，但是又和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但是非常神奇的是，人类的大脑居然能够对这种高级抽象的内容进行推理和演算。哎，这个就不是进化出来的，进化的目的是要让生命更加容易存活。那么，更加容易存活的生命，它就会更加的简单化，因为你只有简单才能方便存活嘛，越复杂死得越快嘛。所以，生命复杂化本身就是一个熵减的过程，而熵增才是这个宇宙世界的主流。你在一个熵增的世界里面，你居然想熵减，哎，这肯定就是反潮流、反进化的，对吧？这个概念我们以前讲过啊，所以我们今天就不展开。我们再回过头去看啊，其实就是这个看起来和人类具体生活非常不紧密的抽象数学，却是我们所有一切人类科学的基础。现代学科，你要看它是不是科学。你就要看它能不能够用数学来描述。有些学科，比如说心理学或者社会学，它就几乎不能够用数学来描述。但是这他们也要把自己伪装成科学嘛，啊，他就要假模假样的用一些统计学的数据，选一些自己想要的，来得出自己预设的结论，伪装成科学啊。心理学其实分两种了，一种是基于生物科学上的神经学上的心理学啊，这个是可以供我们参考的。但是，哎呀，像弗洛伊德那种心理学，那就纯粹是瞎扯啊！他发明了几个名词啊，就以为自己是科学了。但是现在好像也把它抬高到一个科学的高度啊。在早期啊，那科学还是有严肃性的，不能够用数学表达的都不叫科学。像心理学或者社会学，它顶多算是一种意识形态啊，但是现在不是，现在把它叫做软科学啊。哎，我们这样有点扯远了啊，我们再回过来看，我们今天讲数学，我想表达的是什么呢？就是想通过数学的概念来分析犹太人信主的问题。以色列人的思维方式是很独特的。他们旧约的苦难史，就是认识独一真神的历史。神的独一性是他们好不容易才建立起来的，这就好像他们从神那里领受了一加一等于二，这个是真理。你不需要证明，你也不需要证伪。你如果想建立科学、建立物理、化学这些运算，你就必须接受这个公理。他们是绝对不敢在真理上出圈的。啊，就是唯一真神，他就是独一的。他们坚持神是不可见的，但是很矛盾的是，圣经里面记录了亚伯拉罕见到神，记录了摩西在西乃山上和神同在的四十昼夜，但是犹太人还是坚持说神不可见，所以耶稣不是神。他们坚持会有弥赛亚啊，但是弥赛亚是什么样子呢？哎，得由他们自己看了像。而且他们的弥赛亚呢，也不是神，他们的弥赛亚观，弥赛亚是一个人，是一个伟人。犹太人是活在这个世界上最有张力的民族，他们是上帝的选民，但是他们却又拒绝上帝。他们持有真理的启示，
但是又拒绝真理的启示。哎，真的是看旧约圣经啊，就感觉他们馒头都已经吃到豆沙边了啊，结果后来把馒头给扔了，还说馒头没有馅呢。一加一等于二，当然是数学的基础啊，是数学在基础中的基础。但是我们的上帝的启示不是停留在一加一等于二的。我们上帝创造的世界是纷繁复杂，他启示自己的方式是多样的。上帝的启示在旧约的历史中，它也是层层递进的。这个就好像数学呀，我看到这道题，我就随便把它从网上扒下来了啊。这是关于定积分等式证明的核心方法。你们有没有看晕啊？没有看晕，就至少证明大家都是硕士以上的啊。这道题是数学系的研究生入学考试题。大家看不懂不要紧啊，因为我也看不懂啊。我们不要被这个证明过程吓倒，我们只需要留心一个非常重要的符号，就是等于号。这里出现了多少个等于号？等于号我们是很熟悉的，几乎忽略了它的存在。证明题嘛，就是一步一步的推导下去，每一步推导都是用等于号连接的。那等号意味着什么？等号就意味着两边绝对的相等，两边是绝对意义上的相同。不管左边右边经历了什么样形式上的变化啊，你把左边那一部分什么提取个公因式啊，或者分解一下完全平方啊，总之，你不管怎么变，它和等号的右边还是相等的。所以我们把它简化一下，它整个证明的过程就是 a 等于 b 等于 c 等于 d 等于 f 啊，每一步它都是相等，它这样它才会推出最后绝对的答案。那么我们就来看看圣经里面有没有这些等号。我们把神的名字列出来，我们就知道神的启示它不仅仅停留在一加一等于二，而是一个非常庞大的数学证明题。神在启示他自己的过程中，他曾经用过这么多名词、这么多定义、这么多名字啊，什么耶和华、全能者、阿尔法和欧米伽、亘古常在者、创造主。造物主、万神之神、上帝啊，祭邪者、永恒的王、救赎主、至圣者，还有很多很多很多啊！在上帝的自我启示中，他的每一个名字都代表人对上帝的认识的一个方面。换一句话说，就是人不是靠一个名字去认识耶和华的，而是通过神逐渐的启示，一点一点。全面起来的。犹太人能够接受神在旧约启示当中的一步一步的丰富起来的形象，但是在新约的启示，他们就统统拒绝。神的自我启示其实在新约才走到高峰，特别是在约翰福音。约翰福音是写在1世纪末的，那是神学最危险的时候。亲眼见过耶稣、受教于耶稣的门徒，那个时候差不多都死光了。希腊哲学和波斯的神秘主义趁虚而入，搅扰教会。所以，约翰忠实地记录了耶稣说的非常重要的话。耶稣说：“因为我父的意思是叫一切见子而信的人得永生，并且在末日我要叫他复活。”耶稣为什么称神为父呢？因为旧约以色列人，他们的长子是归神的。犹太人虽然不知道这是啥意思啊，不过他们也照样啊执行了1500年。这个条例一直要到耶稣基督上十字架才揭晓，他是我们全人类归给父神的长子。这样呢，就把永生和复活放在一起了。这就把永生从死后的世界拉入到今生，没有复活的话，那么今生就是今生了。永生那是死后的事情啊，对吧？犹太人就是这么想的，撒都该人就是这么想的。
但是耶稣说不啊，父神赐的永生就是今生的，我们今生就可以预尝的，我们今生就有永生了，并且他是用复活来彰显出来。耶稣接下去他说我又赐给他们永生，哎，这里看见没有，变成我了，不是父神，而是基督赐给我们永生。那他和父是什么关系呢？他说我和父原为一啊，这个等号就画起来了，对吧？还有一句他说我也知道他的命令就是永生，看见没有，神的话就是永生。那么神的话是谁呢？哎，神的话我们以前讲过啊，基督是神的话，是神的道，那么基督就是永生，对吧？他接下去说故此我所讲的话正是照着父对我所说的。耶稣的话就是父神的话，那就是真理了，对不对？还有一句他说认识你独一的真神，并且这里用的是并且啊，认识你所差来的耶稣基督就是永生。看见没有，答案已经自己揭晓了啊，你都不需要再自己去画等号去推理了啊。看到没有，这句话有两层意思。第一是什么？就是认识独一的真神就是认识你所差来的基督，这两个是等号，对不对？然后呢，认识神就是永生，认识神和永生还是画等号的。这就是圣经的证明题。圣经不是一卷反反复复重复一加一等于二的书，圣经不仅仅是定规则的书，圣经是鲜活的，是丰富的，是不断的向上有生命力的，是不断的穿越时空能够带领我们的。我们需要做的就是不断的回到独一真神的面前，昼夜思想他的话语。我们要不断的把社会上的杂音给去掉，不断的把虚假的福音的调味品去掉，我们要不断的提纯，不断的更新自己，那我们看的圣经就会越看越薄，最后会看到精髓，上面只写了两个字，就是大写的基督。这个基督在伊甸园里女人的后裔，一直到圣灵感孕的玛利亚的后裔，在犹太旧约圣经中他一再被预言，在新约中通过复活被印证。彼得在耶稣复活之前三次不认主，在看到复活的耶稣之后，不仅仅是他，就是当初做鸟兽散的门徒全部都为主殉道，他们连死都不怕。这就是复活的力量。神为什么要通过复活向犹太人呼召？因为复活就是犹太人盼望的永生。犹太人的神必须通过复活来完成这一道从亚伯拉罕开始的2000年的证明题。这个是证明题最后的一环。犹太人总算是解题专家了吧，对不对？但是他们一步一步推演，推到最后这一步，他们就卡壳了。旧约上帝有这么多名字，但是最后一个名字他们不认啊，他们不认的名字是什么？是耶稣，就是希伯来语的约书亚，就是带领他们进入应许地的那一位。字面的解释就是上帝是拯救，是他们的拯救者。我们以前考数学的时候，你证明题，你证明的过程每一步都对，最后一步如果不写，最后的结果如果不写出来，那么你应该得到几分呢？我们考试的那会儿啊，好像是按步骤给分，对吧？但是只要是关于生命的，你是不可能按照步骤给分的，对不对？生就是生，死就是死嘛，没有说我活了80%，我只差最后一口气啊，没有这个事情存在的，对不对？你活得再阴阳怪气，那也是活着啊。所以说证明题考数学和我们的圣经认识神是不能画等号的啊。考数学你可以按步骤给分，但是生命嘛，不是生就是死。
比拉多当时站在耶稣面前问真理是什么，他真的没有想到真理会是一个人，是一个组合。真理是永生，因为永生是上帝的属性，上帝是自由拥有的嘛，是永恒的嘛，所以你和真理连接，你就有了永生。而且圣经也告诉我们，认识神就是永生，神希望我们认识神，他就主动让我们看见，神不主动，人永远不可能看见，所以他差遣他的独生爱子道成肉身让我们看见。犹太人看见了，可是他们并不信啊，这就是圣灵的工作。圣灵就是真理的灵，他来了是为耶稣做见证，也是为真理做见证。他会教我们认识一切的真理，我们必晓得真理，真理必让我们得以自由。这个自由呢，就是脱离罪的捆绑的真自由。获得真自由的人，他就有永生，对吧？看见没有？这个圈就闭合了啊！为什么？因为永生是上帝的属性。我们看一下这个真理的这么一个闭合的逻辑自证的过程，在这个闭合的逻辑圈里面，根本没有人什么死啊！我们人只是被神怜悯和救赎的对象，这是我们卑微的本质。但是因着耶稣基督，我们在神眼里看为宝贵。我们就像解数学题一样啊，真理的证明题在圣经里面清晰又明了。犹太人明明只差最后一步了，那为什么犹太人就看不见了？圣殿不在了，赎罪祭没有了，祭坛也没有了，他们怎么还没有反思自己的民族使命呢？答案很简单的，耶稣自己回答了这个问题。当门徒问耶稣，你为什么说话用比喻呢？耶稣说，因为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不叫他们知道。在他们身上正应了以赛亚的预言，说你们听是要听见却不明白，看是要看见却不晓得，因为这百姓油蒙了心，耳朵发沉，眼睛闭着，恐怕眼睛看见，耳朵听见，心里明白，回转过来，我就医治他们。这句话非常非常重要，这是我们关于神的认识论的起点。这一句话在旧约、新约都被提到过，耶稣自己亲自引用。这也是亚米念主义者最回避的经文，因为他们没有办法解释。我们前面说了这么多啊，什么邪和谬误啊，什么沉没成本啊，它其实都只是人的算计。其实真正拦阻犹太人信主的是他们身上还没有被耶稣宝血洁净了的罪，是罪阻止了他们，使他们有耳却不能听，有眼却不能看，就和这世界上其他所有的人一样。神把他们放在这个时代，放在历史历代，就是要告诉我们世人的原初状态是什么样子。哪怕被神放在聚光灯下，被全世界观看，哪怕他们心中自以为有神，其实不过是一场虚幻。犹太人和基督徒其实就是神放在这个世界里面的两个对照组。所以耶稣对门徒说，你们的眼睛是有福的，因为看见了，你们的耳朵是有福的，因为听见了。是神让我们看到听到，所以福音才是恩典。但是我们不要以为神不公义啊，保罗已经向我们预告了神对以色列的心意啊，说神不会弃绝他们的，就算他们现在已经很败坏了，但是以色列在旧约历史中从来就没有好过，他们一直是很败坏的，知道吗？现在我听到有一些声音啊，说哎呀，以色列挂彩虹旗啊，他们是假以色列人啊，他们是可撒以色列人啊，就拜托，以色列人在整本旧约里，他连金牛犊都拜过，哎呀，彩虹旗那简直是小意思了，对吧？就是在这样的败坏中，神有开除他们的地球球籍吗？没有啊，相反，神的救恩照样通过以色列人的血脉来到人间。神对以色列的心意
在圣经里面非常明显的，不读圣经的人才会傻乎乎的被骗。以色列是上帝的选民，而且上帝的呼召，上帝的拣选是没有后悔的。在末日，以色列全家都要得救。以色列就是一面镜子，它照出世人悖逆的心，照出了世人反抗神的心，而对神所有的反抗在末日必定会被审判。所以我们真的要好好的读圣经，我们才能够了解神的心意，才不至于在非常重大的原则性问题上我们去协同去随同那些世上的恶人去行恶。我们真的要祈求圣灵带领我们。